刚才不是浩宇吗？你不是说要去出差了吗？喂，老妈。喂，老公，在哪儿呢？我在北京出差呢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哎，我这有点事儿啊，先不说啊，爸。妍妍，妍妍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出去了，还有点事儿，先走了，咱们改天再聚啊。哎。来了，快进来。爸爸。哎，小宝，生日快乐啊！来了，快坐，快坐，饭马上好。好，来。谁呀？妍妍，不是你怎么？妍妍，我不是故意瞒着你的。放开我！妍妍，哎呀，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，我今天就是过来给小宝过个生日，我们俩真的没什么的。我看你不是怕我不高兴，是怕我死缠烂打烦你们吧？不是。好喽，最后一道大菜好了。哎，浩宇，怎么在门口站着？快坐呀，赶紧进来。这是啊，这是浩宇的妻子呀。对啊，弟妹呀，赶快进来坐。今天正好我们聚一聚，赶紧过来。阿姨身上好难闻，小宝，爸爸身上也有味道。小孩子不懂事，大家别介意，赶紧回屋写作业去。没事，大哥。哎呀，小宝说的对，我们俩的衣服呀，最近总有味儿。哎呀，怎么洗也洗不掉。对不起啊，妍妍，你家洗衣机多久没清理了？啊？洗衣机还要清理吗？当然了，这洗衣机长时间不清理就会滋生细菌和霉菌，衣服啊越洗越脏。那怎么办呀？我这都没弄过呀。来，你试这个墨蒙的洗衣机清洁剂，我家一直在用的。家里的这种洗衣机啊，一定要养成定期清洁的习惯，长期不处理就会滋生很多的细菌螨虫。这个清洁剂用起来非常方便，直接倒进去之后打开任意洗衣模式清洗半小时，它的除菌率高达99.9%，就连缝隙里的脏东西也能清洗干净。用完它之后，洗衣机会有一股好闻的清香，洗出来的衣服也能放心穿。这个给你，你拿回去用吧。不好意思啊，姐，刚刚误会你们了。没事的，误会解开了就好。嗯，快进来吃饭吧。啊，对了，这个在哪能买啊？我也想买点，要同样。点击头像进入直播间就能购买了，还有限时优惠活动哦。